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秋实。那我近期呢，给大家汇报一下我的工作。然后我近期把音效库里面的1号转场过渡结尾文件夹，然后每一个文件夹里面的音效，我给大家都进行了一个中文的重命名，也就是大家拿到这个音效库以后呢，在1号转场过渡结尾里面啊，我已经全部中文重命名了，大家用的时候就会非常的方便检索。另外呢，我再汇报一下音效课程的更新进度。现在音效课程已经有37节啊，内容也是非常的优质。大家进到这个小欧通里面以后呢，可以看到有2个板块，一个板块呢是单独音效的使用技巧。单独音效的使用技巧呢，主要让大家知道啊每个音效叫什么，然后这个音效在音效库的什么位置，以及如何使用，属于基础的学习知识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想进阶，这还有个板块，可能往右点，音效设计实战篇。短篇实战的音效设计课程呢，就是我会用一个短片来给大家讲解音效设计的整体思路和技巧，它属于进阶的音效的课程。然后就是工程文件啊，工程文件目前已经更新了19个工程文件，这个工程文件呢就特别适合于不会音效设计的朋友啊，你拿到之后逐帧观看啊，就知道音效是怎么搭设的，音效它是放在什么位置。目前这个工程文件呢，支持达芬奇 PR、Final Cut Pro 以及 Mac 版的剪映专业版都是可以打开学习的。所以呢，能想到的音效剪辑的知识，我都尽量给大家制作完善啊，方便不同基础的同学学习。我的这个音效课程呢，送音效库，还有我的工程文件啊，买过的小伙伴一定要记得去领取学习，价格也很良心。如果还没有购买的小伙伴，下方小车赶紧学起来吧。